你重生后的第一件事，直接用锤子凿下航母上的那块钢板，然后冒着划破喉咙的危险，毫不犹豫地将钢板生吞下去。只因半小时后血雨降临。 全球70%以上的生物都会畸变成恐怖的怪物，而前世的你虽然觉醒了究极吞噬天赋，任何拥有天赋词条的东西你都可以吞噬，但你还没来得及使用，就被一群畸变奇鱼杀死。此刻，重生后的你发现吞噬天赋还在，于是你立马决定找到一些拥有强大词条的东西吞噬。这一次，你必将领先于所有人。在看了一眼周围的环境后，要说此刻你能接触到天赋词条最多的东西，莫属眼前的这艘统一号航母，龙国第4代核动力航空母舰，不仅排水量15万吨以上，而且搭载了可控核聚变动力系统以及各种高级舰炮装备，绝对的国之重器。它身上的各种天赋词条你都不敢想象有多少。于是趁着周围的人不多，我拿起地上的消防斧，立刻就对着航母内壁劈了上去，足足劈了2次。当我挥起第3斧的时候，其他人才算是反应过来。你干什么？住手！前后不超过2秒，你就被按倒在了地上。他们没把你当成多大的威胁，毕竟用消防斧破坏航母，顾名思义的人才这么干。他们只当你是在海上待久了，情绪波动。那把消防斧已经卷了刃，舱壁上只有几道浅的可笑的划痕，但你的眼睛却亮了。成了，你看到地上有一颗黄豆大小的航母碎片，也顾不上被压得动弹不得，更顾不上脏，你猛地伸长脖子，舌头在地面上一卷，就把那块碎片卷进了嘴里。嗖的一下，你把它吸收了下去。不好，快制止他！快让他吐出来，送医务室。那玩意儿会损伤他的要害，他会失去战力的。这下，那几个海军彻底乱了阵脚，不规则的钢块划过喉咙，火辣辣的疼，就像他们说的一样。但你一点都不担心，因为下一秒，究极吸收天赋生效了。吸收航空母舰成功，获得天赋词条：钢铁之躯 LV9，核动力 LV8，破浪 LV8，战争巨兽 LV9，旗舰 LV9，大国重器 LV10，神力 LV9。一瞬间，密密麻麻的天赋词条在你意识中炸开。钢铁之躯 LV9生效的刹那，你体内的疼痛瞬间消失。别说一块钢片，现在就是让你吸收1枚导弹，你的胃也只会把它当夜宵。爽！我现在好强！你感觉身体里充满了能量性的力量，这些顶级词条随便拿出一个都能造就一个强者。于是你轻轻一震，哐，压在你身上的几个精锐海军，在神力 LV9面前就像几个稻草人，瞬间被弹飞。全球异变只剩几分钟了，你必须立刻上甲板。你清楚的记得，上一世异变刚开始，统一号就遭遇了一头变异座头鲸，当场重创。这一次，那头异兽我来驱逐。你攥紧了拳头，你瞥了一眼倒在地上的战友们，来不及解释了。非常之时，行非常之事，你一个箭步窜了出去，朝着航母甲板狂奔。路上有人试图拦截，但无论谁都扛不住你随手一拨，纷纷摔倒在地。你就这么顺利闯上了甲板。然而，航母本身的速度词条并不顶尖，所以你需要更快的东西。你的目光直接锁定了停机坪上的一架战机，龙国最新的歼星40内第6代半超高音速隐形战机。你笔直的朝它冲去。站住！再靠近我就警示拦截了！一名追上来的战士见状，发出了最后的警告。紧接着，能量威慑袭来，砰砰，2发能量束精准的命中你的小腿。发起拦截的士兵甚至已经做好了上前制服你的准备，但下一秒，他眼珠子都快瞪出来了。你的裤腿上破了2个洞，露出的肌肉在阳光下泛着金属光泽，连个白印都没留下。这怎么可能？他愣神的片刻，更多的能量束打在你身上，却只激起零星的火花，毫无作用。钢铁之躯 LV9 让你完全无视了这种程度的攻击，你就这么顶着攻击，在所有人目眦欲裂的注视下，冲到了歼星40面前。你伸出双手，抓住他的一块一角，伴随着刺耳的金属撕裂声，顺利的将它掰了下来。你又撕了几下，扯出一块能塞进嘴里的大小，直接吸收了下去。金雨将至，你哪还顾得上这架战机有多珍贵？吸收歼星40超高音速隐身战机成功，获得天赋词条：神速 LV11，多屏蔽隐身 LV10，飞行 LV10。又一长串词条涌入你的脑海，重复的词条开始互相融合，等级高的融合等级低的。你眼睁睁看着航母的战争巨兽 LV9融合了战机的战争巨兽 LV7，升级成了战争巨兽 LV10。虽然战机的词条少了些，但它给了你目前等级最高的神速 LV11。更重要的是，它让你能飞了。你心念一动，双脚立刻离开了甲板，稳稳悬停在空中。再一动念，轰，原地出现一团白色的冲击波，周围的人只觉得眼前一花，你的身影就消失了。你直接从航母甲板瞬移到了1000米之外的海面上。歼星40的最快速度是42马赫，冠绝全球，而你拥有超凡化的神速 LV11，只会比它更快更强。你缓缓升空，从高处俯瞰整个航母编队，寻找下一个目标，就是你了。天网级电子侦察船，你锁定了目标，身形如陨石般俯冲而下。这艘船是龙国情报站的王牌，能侦察，能干扰，甚至能强行进行信息对接。连续播放3个小时的《熊出没》，是让无数敌人闻风丧胆的存在。没说的，还是吸收。尽管你拥有多屏蔽隐身能力，但天网级的相控阵雷达还是捕捉到了。可问题是，隐身战机在雷达上也就是一只大鸟，而你反馈到雷达上的信号点只有半颗黄豆那么大。这种数据通常会被当成系统误差忽略掉。就在船上的战士们还在辨别这个异常信号时，你已经悄无声息地降落在了船上。你用手指顺利地在船壁上抠下一块碎片，塞进了嘴里。想变强就得吸收。吸收天网级电子信号侦察船成功，获得天赋词条：侦察 LV11，全线接入 LV9，
除了重复的词条外，你又多了2个关键能力，尤其是侦查，你马上就要用到它。啪嗒啪嗒，冰冷的液体滴在你的脸上，你抬头，不知何时，天空已被红云笼罩，带着意味的金色雨滴开始落下。你抹了把脸，看着手上的金色液体，全球异变开始了。你知道这个世界的局势动荡了，如果不是时间紧迫，你真想把整个航母编队都吸收了。但现在那头变异座头鲸马上就要出现了。侦测，你心意一动，以你为中心，一个无形的探测领域瞬间扩散开来，视觉、微波、电磁、热能，方圆数百公里的一切都在你的感知中无所遁形。几乎就在你找到它的同时，海面上所有人都感受到了，海平面正在剧烈抬升，一个庞大到令人绝望的阴影在海面下肉眼可见。座头鲸，不，现在应该叫它旭鲲。异变后的它，体型比15万吨的统一号航母还要庞大，那幽暗的身影就在航母正下方，正急速上浮，准备像上一世那样给统一号来个重创。警报声响彻舰队，你看到统一号正在紧急转向，护卫舰也从侧翼发射了鱼雷，但没用，深海鱼雷在那庞然大物身上击中，虽有金色的液体涌出，但对他而言，那点伤跟蚊子叮没什么区别，反而彻底激怒了他。后，旭鲲在水下搅动身体，巨尾一甩，一道数10米高的巨浪，一场小型冲击波就这么被掀了起来。统一号凭借巨大的体型在摇晃中挺住了，但旁边的几艘万吨级驱逐舰却被浪头直接推飞了出去。此刻已经没人再管你在哪了，舰队指挥舱内，首长牢牢抓住桌面，嘶吼着下达命令，所有护卫舰武器系统全开，准备火力覆盖。他准备下大决心了，数百枚各式导弹的齐射，足以将一个小国彻底击退。首长，不行啊！参谋们立刻拦住了传令兵，异兽就在我们脚下，这么近的距离，几百枚导弹在水下引爆，掀起的冲击波足以把我们整个舰队都掀翻。确实，他们的武器都是为超视距作战准备的，谁能想到敌人会从自己脚底下钻出来？这头异兽离得太近，让所有人都投鼠忌器。首长一拳砸在桌上，无奈道：“航母动力开到最大，准备甩开它。”但话音未落，监测员就发出惊呼：“不好！”他的速度暴增冲过来了。电子屏幕上，旭鲲的攀升速度已经达到了恐怖的180公里每小时，母舰根本甩不掉，几秒之间他就要撞上船底。指挥舱里，所有人都瞪大了眼睛，准备迎接毁灭性的撞击。然而，撞击却迟迟没有发生。旭鲲停在了距离船底150米的地方，怎么回事？指挥官正纳闷，就听到监测员一声尖叫：“指挥官，快看！”画面被切换到大屏幕上，并迅速放大。在那座山一样的异兽头顶，有一个人影正用双臂死死地顶住了他。什么？指挥官揉了揉眼睛，不敢相信自己看到的，那真的是一个人。此刻的你早已变了模样，灰发银瞳，背后浮现出2只钢铁巨炮的虚影。你顺利顶着旭鲲的头，神力 LV9全力爆发，尽凭一己之力，生生止住了他的上浮。嗷呜！旭鲲发出愤怒的咆哮，全身浮现出深蓝色的纹路，力量瞬间暴涨，巨尾在水下一拍，力量几乎翻倍。但那又如何？指挥舱内，所有人再次倒吸一口凉气，因为在你的背后，一艘更加庞大的航空母舰的虚影浮现出来，舰体上闪烁着幽蓝色的光芒，如同神迹降临。神力加15万吨航母的自重加核动力，你就像强按牛头喝水一样，催动着航母虚影，狠狠地砸在了旭鲲的头上。轰！撞击声沉闷如雷，笔硬，钢铁之躯踏过水，大片的海水瞬间被染成了金色。旭鲲的额角被航母舰首撞的骨骼受损，伤痕累累。没人会用航母去玩近身碰撞，但你可以事实证明，15万吨的钢铁巨物玩起最原始的碰撞，同样无敌。旭鲲被这一下直接撞懵了，你抓住机会，瞬间闪到他的腹底，双手向上猛地一擎，恍惚间，你背后的航母虚影两侧伸展出了遮天蔽日的钢铁巨翼，舰尾处更是出现了2组巨大的喷气式引擎，神速加飞行加破浪，再加上航母的超级神力，给我起来！你高声提醒，顺利顶着旭鲲山一般的身躯，直接冲破水面飞向天空。长官，我看到了什么？统一号飞起来了！我的老天爷啊！所有战舰上的士兵都看到了让他们毕生难忘的一幕，一艘航空母舰顶着一头比它还大的巨型海怪，笔直地冲向了万米高空。过了好一会儿，护卫舰的指挥官才低头看了一眼雷达，说了句：“天哪，那不是咱们的统一号，咱们的船还好好的在海面上。”雷达图上清清楚楚地显示着，空中是2个未知的巨大存在，而其中一个正在把另一个向更高处顶去。1000米、3000米、1万米，清醒过来的旭鲲疯狂挣扎，但离了大海，他的力量大减，根本无法挣脱。舰队指挥舱内气氛紧张到了极点。首长，下命令吧，这是集火的好机会。一名参谋激动地喊道。不行，另一人立刻反驳，那个帮助我们的人还在异兽下面，可我们不能确定他是敌是友。够了！舰队首长一摆手，斩钉截铁地说道：“我们龙国从不向自己的战友发起攻击，所有武器进入预备状态，随时准备支援，明白吗？”明白。此时你已经将旭鲲托举到了近2万米的高空，即便是神力 LV9，你的手臂也开始微微发酸了。嘿嘿，吃我一招，地球上头！你背后的虚影引擎喷射出璀璨的蓝色粒子波，神速 LV11发动，你用尽全力将旭鲲巨大的身体以一个平滑的抛物线，向着远方地平线狠狠掷了出去。走你！瞬间，接近4马赫的速度，旭鲲庞大的身躯化作一颗流星，在空中划出惊人的轨迹，飞向130公里之外。近100秒后，轰隆，2万米高空坠落的冲击力不亚于一颗小型陨石撞击。巨大的动能让旭鲲的背部在接触海面的瞬间就化作一滩能量余烬，在海面上砸出了一个直径上万米的恐怖深谷。好家伙，你那一掷，旭鲲被你打得像是水漂，砸下跃起，再砸下，再跃起，足足弹飞出上百公里，身体更是破破烂烂。
重创倒地，你们还在等什么？你的面孔突兀地出现在每一艘舰船指挥室的屏幕上，声音带着一股子火气，直接打断了所有人的思路。已经在安全距离了，还不赶紧对他发动攻击？指挥室里一片死寂。你从天网级电子侦察船上吸收的全线接入 LV9可不是吃素的，顺利地穿透了所有防御，发起攻击啊！想啥呢？你又提醒了一嗓子，语气直接，但没人敢反驳。旗舰统一号上的首长敲了敲桌子，目光扫过沉默的众人，迅速下令抓住机会，所有预发射状态导弹3轮齐射发起攻击。几乎是同时，你的面孔从屏幕上消失，你已站在最近的一艘零风55级护卫舰上，你毫不犹豫地掰下一块钢铁，直接吸收了下去。瞬息间力量涌动，你获得了带刀侍卫 LV9、船坚炮利 LV8、单刀赴会 LV8等数条进攻性词条。旋即，你背后的航母虚影再度发生惊人变化，甲板两侧大量的导弹发射井凭空出现，一枚枚虚幻的超高音速导弹化作实质，跟随航母编队的导弹，向着远处还在挣扎弹跳的旭鲲飙射而去。你知道，航空母舰单体攻击力并非最强，它的核心是舰载机群。然而，吸收了零风55那艘曾经在英国眼皮底下单刀赴会的龙国最强护卫舰后，你背后的航母虚影已经不是单纯的航母了。零风55拥有16个导弹发射单元，上百个发射井，能瞬间齐射近200枚各式导弹，包括高能武器。它被称为移动的导弹发射基地。而现在，这一切都成了你力量的体现。15万吨级的护卫舰，你听过吗？现在就在你身后，航母虚影。现在密密麻麻上千个导弹井坑整齐排列，你一人的火力抵得上整支舰队。虽然这半实质的虚影需要你提供能量，但核动力 LV8为你提供的能量源源不断。轰！你和航母虚影瞬间被巨大的烟尘笼罩，只是一轮齐射，100多枚超高音速导弹拔地而起，在空中几个整齐变向，以比统一号航母编队发射的导弹更强、更快的速度飞射出去，末端速度飙升至近40马赫，1秒万米，不到20秒，你衍生的超高音速导弹就追上了弹飞出200多公里的旭鲲，每一枚落点误差不超过10厘米。于是，海面上能量冲击一个接一个，冲击波接连不断，席卷着海域。超高音速导弹在水下数十米深处引爆，形成一道高2、3千米、阔1000米的水墙，然后高耸的水墙砸落，便是真正的冲击波，威力完全不亚于一枚高能武器。再然后，统一号航母编队姗姗来迟的导弹，只能瓦解旭鲲仅剩的部分坚硬骨架，旭鲲早就被彻底瓦解了。可是你依旧飙着急速往那个方向飞去，因为你清楚，击退这种级别的变异体必然有战利品。飞行了1分钟左右，你抵达旭鲲被瓦解的海面。侦察感知中，一团庞大的幽蓝色能量源清晰可见。你用破浪天赋豁开海面，将那团足有1怀大的能量结晶跑了上来，像个小磨盘能量核心。这玩意儿在未来可是提升超凡之力等级的绝佳补品，硬通货中的硬通货。虽然旭鲲刚一变就被你驱逐了，这颗能量核心品质才3阶，但架不住它大，蕴含的能量总量足以媲美霸主。对于这颗能量核心，你只有一个字：吸收。你抱着小磨盘大的能量核心，直接选择了最爆裂的炼化方式——吸收。你成功的从能量核心上取下一块青枣大的碎片，直接吸收。钢铁之躯 LV9，让你丝毫不担心会被撑爆。老实实炼化，那太慢了。刹那间，你的气息迅速变得愈发强大，超凡1阶初期、中期、后期、巅峰，超凡2阶，你几乎在几秒内就从1阶突破到2阶，成为精英级超凡战士。但旭鲲的能量核心实在太庞大，你只吸收了1小口，就相当于吸收了一个同阶3阶变异兽的能量核心，即便浪费90%，也足以将你推到2阶。同时，你的究极吸收天赋也在发动，你吸收了3阶统领级变异兽旭鲲，获得了无极生长 LV8、深潜 LV5、吸收 LV6、超级再生 LV7、海之力量 LV7、神力 LV7，密密麻麻1-20条新天赋词条，你一眼扫过，暗叹旭鲲的天赋得天独厚，无极生长，即使不突破境界，也能无限制的生长体型，提升战力。这曾是旭鲲的核心能力，配合他的吸收天赋，让他在上一世成为了海洋里的庞然大物。你发动吸收天赋，一个巨大的黑色漩涡在你面前出现，卷起8级狂风，大量海水倒灌而入，这才是正牌意义上的吸收技能。你直接把磨盘大的旭鲲能量核心丢进了吸收漩涡里，这样吸收更方便，效率和利用率也更高。一瞬间，你身上的超凡境界再次疯长起来。接着，你忍不住打了个饱嗝，一股蓝霞瞬间从你嘴里喷薄而出，一下子喷射出去好几十米。你赶忙闭上嘴巴，就这一下喷吐的超凡能量，都够一般1阶超凡者提升一个显境界了。旭鲲的能量核心太大，你有些吃撑了。不过没关系，你自有办法。消化不完的能量，全部被你转移到你背后的航空母舰虚影上。这艘虚影也是你能力的表现。无极生长的天赋开始发动，你背后原本定格在15万吨排水量的航母虚影，竟然膨胀了起来。15万吨、20万、25万吨、50万吨，大量的能量核心被吸收，你背后的航空母舰一下子比之前大了3倍不止。不仅如此，这艘千变万化的航母又出现了新的不同，它保留了所有特点，但现在又出现了一层新的生物薄膜。船舰外观也更具水滴状流线型，更趋向于复形态。船身由红底白灰变成了蓝黑2色涂装，刻画着玄奥的纹路，酷似旭鲲身上的天生超凡纹路。它现在更像一艘电影里的超未来生物战舰。你的超凡之力也节节攀升，虽然无极生长消耗了大量力量，但旭鲲的能量核心实在太大，你自身能消化的哪怕只是一小部分，也让你轻松再次突破，一路破关，顺利达到了超凡3阶领主级，并且一直到达领主级巅峰才停下来。
呼，爽！你忍不住低吼一声。领主级足以成为一座中型庇护所的城主，庇护数十万人。你挥手前推，50万吨的航空母舰虚影直接向前重重砸在海面上，瞬间迸发出更大的冲击波，100米水墙顷刻而起。只是一次挥手造成的攻击，力量就不逊于之前上百枚超高音速导弹的集火能量冲击。你的力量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如果你再碰到一只这样的3阶虚鲲，只需操纵背后的航空母舰轻轻一拔，便能轻易将它重创。这无极生长虽然消耗资源堪称无底洞，但这种无上限的增长也太过特殊天赋了。你对这个天赋词条非常满意，而且有航母虚影代替你体型增长，你也不用变成肉山巨汉。排除了唯一的隐忧，我现在的力量根本就不是第3阶领主级所能承受的。你眼底闪烁着光芒，即便上一世你没资格接触霸主级超凡生命，但骨子里的生命本能在告诉你，霸主级也不过尔。你收起航母虚影沉降下去，单手就捞起海水里不断沉浮着的巨大白骨，这是虚鲲的骨骼，即便被击溃一些，大部仍然保留。领主级的骨骼绝对是最优质的超凡材料，未来价值连城。你将这块重量足足有2-3万吨的骨骼从海水里拖出来，看了一眼鲸鱼越下越大的天空，鲸鱼倾盆，异变持续发生，全球恐怕过半人口和动植物都已异变了吧。你拉着虚鲲的骨头向统一号航母编队飞去，你知道这个世界上能免除异变不受鲸鱼影响的地方不多，龙国的航母编队算一个。因为在这场全球异变的天灾中，一些小说和影视里的概念如国家气运也具现化了。统一号航空母舰显然背负着龙国很大一部分国家气运，拥有大国重器 LV10。从红云鲸鱼到现在航母编队上没有任何一个战士异变，正是因为守护力量的庇护。你很清楚统一号本来是要被虚鲲重创的，守护力量外泄，最终只能作为一件战争兵器。现在你击退了虚鲲，保全了它。航母编队拥有消灭任何统领级变异体、伤害霸主级变异体的力量，但驾驭他们的士兵们还是太脆弱了。因此你决定好好帮助这些士兵们强化一波，帮助他们觉醒真正的超凡力量。因为这鱼脊骨中还有着被称为软黄金的鱼骨髓，这是虚鲲身躯中唯一温顺到普通人都能直接吸收的特殊资源，用它帮助航母编队中的士兵洗涤身体，刺激超凡力量。大多数都能开启天赋，成为真正的超凡战士，哪怕不能也能大大强化身体，成为准超凡士兵。你已经准备好给自家龙国的战士们送上这样一份大礼。而与此同时，统一号航空母舰的指挥舱内，各级人员正在忙碌着。参谋长向前来汇报的人员问道：怎么样，查出我们电子信息网络中的漏洞了吗？报告，还没有。负责的战士额角如是面露难色。参谋长，我们的电子防御系统显示并没有遭到任何破坏。对方更像是直接拿着我们的钥匙，直接打开了我们的大门，绕过了我们的防御，直接就进来的。这怎么可能？参谋长曾经也是精通电子信息技术的人物，他深知这需要多么强大的技术力量和硬件支持。这种绕行比强行破坏防护更加恐怖。这时，负责监测雷达阵列信息的士兵惊呼：报告，那个人正在飞速向我们接近，飞行速度约为12马赫，大约会在58秒后到达我方方位。12马赫，参谋部大吃一惊，怎么就12马赫了？之前监测的他的飞行速度不是只有4马赫左右吗？怎么突然就翻了3倍？这个数据的变化，让之前所有针对你的应对方式都成了废纸，几乎失去了任何反制措施。因为你不仅速度惊人，还掌握着隐身特性和权限接入能力。他到底是怎么做到的？他们百思不得其解，这已经超出了他们的认知范围。那我们要对对方进行拦截吗？对方马上要再次闯入我们的安全防范距离了。有参谋指着屏幕上那代表你的雷达标注目标问道：每过1秒钟，留给他们的反应空间就会减少4公里。参谋部里7、8个参谋，有要战的，有觉得应该尝试友好交流的，一半一半，但大部分都觉得得与你保持安全距离，不能让你接近100公里以内。所有参谋都看向一直不说话的舰队总指挥，鹰派的参谋长们都期待地看着这位出了名的强硬派，等待他下达命令。然而总指挥并没有着急回复，他抱着电子屏幕一遍又一遍地重复播放着舰队捕捉到的部分你和虚鲲战斗的画面。等到视频看完，他又将视频进度条回拉，展开放大投射到屏幕上。你们看，他身上穿着的是我们的军靴，腰带也是我们海军的。总指挥官将你的身影放大，特意把你的军靴放大后给其他人看。你的衣服因为能量束破烂，早就被你脱下来了，裤子也撕扯得只剩半条，只有军靴和腰带还保持着最完整的状态，上面有龙国海军的标志。这么说，他是我们自己人，是我们的战士。有人瞪大了眼睛，看着你眼神火热。瞬时，没有人再提要攻击你，或者拒你于100公里之外的话。如果你是龙国的战士，那他们可是有无数个大胆的想法。去，派人查查哪个班人员有缺漏，未在岗位上的，验证一下他的身份。总指挥开口吩咐，同时他又提出了另外的疑问：一个人类拥有了这样强大的力量，海底里也出现了堪比母舰的强大一手，还有天上覆盖的这层红云，以及一直下个不停，都已经把浅层海面给染成金色的金鱼，这绝对不是正常现象。这片海域或者是地球发生什么了吗？他觉得这个世界绝对是发生了让人意想不到的变化。派人主动向上面通信一下，看看有没有发生什么事。不用通信了，没用的。总指挥的话音未落，他的命令就被人打断了。舱室里的人都抬起头来，他们的电子通信系统又被人给接入了。不是别人，投射到电子屏幕上的面容还是你。别做那没用的工了，你直接开枪，语气带着一种不耐烦的果断。现在全球都在异变，现在估计有1半以上的人都变成了异手，那些负责和舰队通信的工作人员没准都已经变成了异手。就算没有，海蓝星整个都是一片混乱，他们短时间内也弄不清是什么情况。你的画像一道惊雷，让整个指挥舱都陷入了死寂。全球异变才过去不到10分钟，你很清楚，就算是龙国，也不可能这么快稳住阵脚。光是那几亿变成异兽的人，就足够把整个国家拖入困境，更别提那些多到数不清的动植物了。你看着屏幕里那些海军将士，他们脸色一个比一个难看。是啊，他们在海上漂了好几年，
图什么？不就是为了守护身后的国家和人民吗？结果现在家没了。总指挥官没有一丝犹豫，声音透过屏幕炸响：航母编队全体注意，立刻返航，准备战斗，准备牺牲。肃杀之气瞬间填满了整个指挥室。紧接着，一艘艘钢铁巨兽在海面划出巨大的弧线，引擎全开，朝着龙国的方向狂飙。所有战机准备，所有海员准备陆战。我们是海军，但国家需要我们，我们就是陆军。总指挥的声音被公放，传遍了整个舰队，也传到了你的耳朵里。这股热情，你懂，因为你也曾是他们中的一员。但他根本不知道，龙国境内有多少像旭坤那样的一手，这样回去就是白白牺牲。等等，你立刻叫住了他，就这样出去，临到金域，他们只会变成新的一手。这话像一盆冷水，浇灭了总指挥的热情。他眉头紧锁，那怎么办？他不能眼睁睁看着自己的兵，不是在战场上失去战力，而是窝囊的变成一手。他的目光死死盯着屏幕里的你，充满了期待。既然你提出了问题，就一定有答案。也就在这时，你拖着那副巨大的旭坤鱼骨，终于出现在舰队的视野里。砰！你随手一扔，几百米长的鱼骨像一座小山，重重砸在航母编队前方，激起滔天巨浪，顺利拦住了这支无敌舰队。你开口，声音清晰地传入每一个人的通讯器。我回来就是为了这个，想不受鲸语影响，很简单，觉醒成为超凡者。你把虚坤鱼髓的功效飞快说了一遍，一瞬间，所有指挥室里，所有士兵的呼吸都变得粗重起来。超凡进化，我们也能变得和你一样强吗？总指挥的声音带着一丝颤抖。你卡了一下壳，应该没有，毕竟你的天赋是独一份的。总指挥眼里的光暗淡了一瞬，但立刻又重新燃起。就算不行，只要能觉醒，他手下的每一个兵都将是过去的兵王，对付那些普通变异体足够了。这正是你的想法。上万人的超凡者军队，足以在最短时间内建立起一个坚不可摧的庇护所。说干就干，你飞到鱼骨上，伸手抓住脊骨最粗的一节，猛地一劈一拽，咔嚓一声，那节头骨应声而断。你再一扯，一条数百米长、金光灿灿，还泛着蓝色荧光的胶状物被你顺利抽了出来。这就是鱼髓软黄金。你把它往统一号航母甲板上一甩，它像一条巨蟒盘踞在那里。甲板上早已站满了第一批等待觉醒的士兵。你的条件很简单，鱼髓给他们，而你只要他们每人一滴觉醒后的本源。这是一场双赢的交易。士兵们排着队，用军刀割下一小块鱼髓，涂在眉心。很快，第一个，轰！一个战士身上陡然爆出火焰，他觉醒了控火能力。紧接着，另一个战士身边卷起气旋，是风。虚坤鱼髓的效果惊人，几乎一半的战士都觉醒成功。控火、控风、巨力、重力，五花八门，他们的战斗力瞬间暴增。当然，没有一个能像你一样变态，但也冒出了几个极品。一个战士竟然觉醒了空间天赋，虽然只能短距离瞬移，但已经是战略级的底牌。还有一个更是觉醒了稀有的灵魂系天赋。这样的场景在舰队的每一艘船上同时发生着，而你也没闲着。你的身影从航母甲板上一跃而下，脚尖轻点，稳稳落在一个刚刚浮出水面的黑色庞然大物上。龙国最新一代099型核潜艇，你眼热了，这玩意儿可是顶级战争兵器。不过你下手温柔了点，毕竟这东西要下潜几千米，结构不能乱动。你挑了半天，最后选中了它的潜望镜，咔的一声，你掰了下来，直接吸收掉。吸收099型核潜艇成功，获得天赋词条：深潜 LV9，超级抗压 LV9，隐匿 LV8，暗袭 LV7，深海巨兽 LV8，又是10几个高级词条到手。你当然不会放过这个机会。高级词条和低级词条的差距是天与地。紧接着，你又花了点时间，把另外2种大型驱逐舰也吸收了个干净。虽然新能力不多，但大量的同质天赋让你的词条等级疯狂飙升。神力 LV9晋升神力 LV10，破浪 LV8晋升破浪 LV9。大概2个小时后，上万份超凡本源也准备好了。如果说吸收战舰是专精，那吸收这些战士的天赋就是广博。你看着收集起来的金色液体，发动了吸收，轰！一股前所未有的饱腹感，甚至撑爆感涌上脑海。你感觉自己快要被能量冲击，身体周围不受控制的冒出火焰、冰霜、落石、闪电，那是上万个天赋瞬间涌入导致的力量失控外泄。吸收混合超凡本源成功，获得天赋词条：玩火大师 LV2，冰魄 LV2，木之星 LV3，强体 LV3，冰王 LV2，科学家 LV3。无数词条在你眼前刷屏，密密麻麻，根本看不过来。紧接着，海量的同质化天赋开始疯狂合并融合升级，是一团赤色火焰在你脚下窜出，瞬间将航母的特种钢甲板烧得发红发亮，留下一片熔融的痕迹。火焰宗师 LV6 还不止，风雨者 LV5，控水 LV6，大鸡巴 LV6。最让你惊喜的是，冰王 LV4和战斗技巧大师 LV5。龙国的海军本就是精锐中的精锐，这些特质在觉醒后直接形成了独立的天赋词条。这2个天赋一入脑，你脑中原本混沌的上万个天赋瞬间变得井井有条。如何用、怎么用、何时用，仿佛成了你的身体本能。你的战斗力至少暴涨了3-4成。又花了半小时，你终于将所有天赋整合完毕。虽然大量天赋被融合，但最终剩下的700-800个词条，个个不是等级高，就是极度稀有。你从甲板上站起身，你不准备跟他们回去了？龙国太大，异兽太多，必须趁那些未来的 bug 王者还没发育起来，把他们扼杀在摇篮里。总指挥他走了。指挥室内，参谋会报道。我知道。总指挥官放下了手里的便携屏幕，上面是你的全部资料。他很理智，没有挽留，让他去吧。总指挥沉声说，他是从我们这里走出去的兵，相信他，凭他的能力，一个人能做得更多。说着，他切换了屏幕，一张报告投射出来。看到报告的瞬间，所有人的目光都凝固了。报告上只有一句话：龙国全局动荡，或者说全世界都局势动荡。鲸语之下，人类觉醒的超凡者数量不少，龙国几千万总有的。但是异变的人类有8-9亿，异变的动植物更是这个
数字的几百几千倍，差距太悬殊了。全速前进！总指挥的声音沙哑却坚定。我们必须尽快在沿海建立第一个庇护所，为龙国保留火种。5分钟，你以12马赫的速度从外海直接抵达了龙国大陆最南端的城市灵城。你记得前世有一只霸主级的异兽，就是从这个城市的动物园里出来的，一只黑猩猩。你直接降落到全城最高的摩天大楼顶端，俯瞰下方，异变已经开始了3个小时。那家伙应该已经完成了。你闭上眼。侦查能力如潮水般铺开，瞬间覆盖全城。你直接过滤掉领主级以下的能量信号。很快，城东方向一个极其庞大的能量源正在肆虐，抓到你了。你睁开眼，身影瞬间消失。3秒后，你已经悬停在了那只黑猩猩的头顶。下方，一个叫狂野星领主级变异生物的异兽正玩得开心。他站起来足有6米高，力气大得惊人。此刻正把一栋30-40米高的大楼当成棍子，疯狂地向四周挥舞。咚咚咚，5-6万吨重的大楼在他手里轻飘飘的，每一次挥动都产生一大片击退效果。无数人被从废墟里甩出来。狂野星张开巨口用力一吸，那些人就像花生米一样被吸进嘴里，伴随着咀嚼声被他吸收掉。那场面令人不适。他刚吸收一个超凡者能量的补充，让他兴奋地捶打着胸口，发出震天咆哮。废墟边缘，一对幸存者正亡命奔逃，脸上写满了绝望。完了，守护我们的超凡者大人被他吸收了，跑不掉了，我们没救了。一个男人彻底崩溃，直接跪在地上，向着天空祈祷：老天爷啊，救救我们吧！就在这时，天突然黑了。那个祈祷的人没在意，只以为是天上的红云更浓了。但狂野星却猛地抬起了他那颗硕大的头颅。领主级，他从你的身上感受到了同级别的力量，但明明没有生命层次的差距，他的身体却在不受控制的站立。那身比超级合金还硬的肌肉，那双能撑起大地的金刚巨腿，此刻竟然在发抖。为什么？他无法理解。一股无法抗拒的重压从天而降，重力操纵，精神威慑，空气抽离。你把几十种辅助天赋一股脑全砸在了他身上。狂野星瞬间感觉到了窒息，但最让他恐惧的是天空。在他的认知里，没有什么战舰，他只看到一片比山脉还要巨大的阴影遮蔽了天空，正朝着他当头砸下。那是天塌了！逃，必须逃！狂野星嘶吼一声，身上爆出黑色的乌光，瞬间挣脱了你大部分的控制，四肢并用，化作一道黑色残影，疯狂向外窜去，一跃就是几十米。他现在脑子里只有一个念头：天上那个东西被砸中绝对会失去战力。但他刚跑出不到100米，前方突然出现一道银色门户，他刹不住车，一头撞了进去，任意门。下一秒，银色门户在他原来位置的头顶再次打开，他出来了，而航空母舰的船手已经贴在了他的头皮上，甚至还没碰到，那恐怖的风压就先一步撕裂了他的皮肉，掀飞了他的头盖骨，露出了下面乌黑的颅骨。砰！他的双腿首先化作金色光雾，紧接着是他的脑袋、脖颈、身躯。在50万吨的绝对重量面前，这只不可一世的领主级异兽连1秒钟都没撑住，就被瞬间瓦解。与此同时，几十上百扇银色门户在城市各处张开，将那些正在逃生的幸存者瞬间传送到了安全地带。做完这一切，50万吨的航母虚影才刚刚触及地面。轰！地动山摇，一场人为的超级地震席卷了整个灵城，冲击波将天上的金雨瞬间蒸发，将周围的一切建筑尽数击退。城里所有正在战斗、进食的变异生物动作齐齐一顿，下一秒，他们不约而同的转身，以你为中心，发了疯似的向四面八方逃窜。整个灵城因为你的一击清空了。你缓缓落在地面，看着被瓦解的比粉尘还细腻的地面，有点可惜，则下手重了点，领主级的能量核心都给击碎了。暴殄天物，你伸出手，吸收技能发动，一个漩涡出现，开始尽可能的吸收那些破碎的能量核心粉末。5分钟后，你停了下来，能量核心破碎，力量流失了大半，只让你的境界朝霸主级推进了一小步，但足够了。吸收狂野星天赋词条成功，获得天赋词条：瓦解 LV7，霸体 LV7，金刚 LV8，狂雷金刚钻 LV8。你忍不住赞叹一句：瓦解金刚全都是1等1的稀有天赋，爆率真高。你活动了一下筋骨，感受着体内奔涌的全新力量，目光已经投向了下一个城市，还得是挑战强者，经验才多。狂雷金刚钻、霸体，一连串的新天赋让你很满意，尤其是霸体，简直是神技，能让你无视绝大多数控制。当然，你在吸收天赋的时候也没闲着，你身后的航母虚影就是一个移动的军火库，嗖嗖嗖，一枚枚导弹像不要钱一样从你背后倾泻而出，带着毁灭的呼啸，精准的扑向凌晨各个变异生物密集的角落。轰轰轰，大片大片的建筑在能量冲击中倒塌，成群结队的变异生物被瞬间瓦解。你根本不考虑什么财产损失，现在生命才是第一位。能量冲击过后，地面上留下了满地亮晶晶的能量核心，你没去捡这些一阶玩意儿，给你塞牙缝都不够，但对那些幸存者来说，却是他们觉醒超凡活下去的火种。你最后看了一眼这座城市，航母虚影的船舱打开，数千架自爆无人机蜂拥而出，扑向近万个幸存者藏身的地点。他们不是去驱逐目标，而是去打开一条条求生之路。做到这一步，你已经仁至义尽。你一个人不可能清理完所有异兽，你给了他们武器，给了他们机会，能不能活下去，就看他们自己有没有那个胆子去拼了。你必须去一个更重要的地方，长城。当你一路向北靠近长城时，一股磅礴的国家气运之力瞬间压了下来，连你的力量都被压制了一截。在你的超凡视野里，长城上空盘踞的不是那种纯正的金色巨龙，而是一条红白相间、充满了肃杀之气的巨龙形态守护力量。它的吸引力对变异生物来说是致命的，无数变异的蚊蝇、老鼠、豺狼、鹰隼正像潮水一样悍不畏死地向着长城关口涌去。但他们刚踏入国家气运覆盖的范围，那条守护力量只是轻轻一甩尾，唰，一道红色波纹扫过，所有低于一阶的异兽瞬间被拦腰击溃。后，紧接着又是一声龙吟，一圈白色震荡波从天而降，瞬间将大片异兽瓦解。这条国家气运的守护力量是带攻击性的，好强的防御。你悬停在空中，暗自心惊，怪不得
前世龙国拼了命也要夺回长城，能自动防御9成以上的低阶异兽，这简直是局势动荡里最完美的庇护所。只可惜前世因为决策失误，这条2万多公里的防线最后被异兽占据，诞生了13位王者，近百霸主，成了龙国永远的痛。但是这一次，你有机会改变一切。那些未来的王者、霸主，现在撑死也就是霸主、领主级，对你来说可以击退。万里长城，你必须抢下来。就在你准备动手时，山区里一支庞大的军车队正朝着长城的方向疾驰。突然，指挥车里警报大作，怎么回事？司令员猛地站起，报告司令，雷达侦测到西北方向出现大量导弹信号，速度极快。导弹？司令员瞪大了眼睛，这附近几百里除了我们，哪来的导弹发射井？奇怪，雷达兵的声音也充满困惑。这些导弹都是从道马关附近发射的，但落点也都在道马关附近，原地发射，原地能量冲击，他们搞不懂啊。而半空中，你收起了航母虚影，刚刚那波导弹洗地已经清空了长城外围的大片区域，你纵身一跃，直接冲进了导马关的范围。红色的国家气运之力只是微微一震，似乎识别出了你的身份，并未阻拦。但你不是第一个进来的。城墙下盘踞着大量2阶精英级的变异生物，但他们全都瑟缩着，不敢向上一步，因为在导马关的城墙顶上已经有了一个更强的存在——斑山地龙，领主级变异生物。那是一只异变的大蜥蜴，觉醒了一丝龙类本源，身长近30米，一身麻麻赖赖的灰绿色鳞片，丑陋至极。它正趴在城墙上，仰着头，时不时伸出一条7、8米长的舌头，像毒蛇一样刺入上方的气运守护力量体内，然后猛地一卷，撕扯下一缕国家气运之力，吸收入口中。每吸收一缕，它脖颈处就会多出一片金色的纹鳞。它的等级也已经从领主初期进化到了中期。它正迷醉于这种本源进化的快感，完全没注意到一只手掌已经悄无声息地出现在它头顶。下一秒，你猛地一攥，直接抓住了它的舌头。嘶！斑山地龙发出一声痛苦的锐叫。被扯住舌头是什么感觉？就是疼得要命。但还没等它反应过来，你已经抓着它的舌头，开始像扔铅球一样疯狂旋转，天旋地转。你用上了龙卷风天赋，1、2秒内扯着它的舌头在原地转了几百圈。斑山地龙晕得想吐，舌头感觉都快被扯断了。给我滚出去！你正色道，手臂猛然发力，像丢一颗彗星一样，将它庞大的身躯狠狠甩飞了出去。轰！它一头击溃了远处的一座山头。你这家伙敢吸收龙国的国家气运，驱逐你！你从城墙上一跃而下，顺脚击退几只不开眼的2阶异兽，然后才重新召唤出航母虚影，在长城上打。你怕把墙给拆了，把它扔远点，才好放开手脚。依然是那招朴实无华的天爱振兴。而此时，斑山地龙刚刚从碎石中爬起，怒吼着发动了他的天赋斑山。他竟顺利地将那座被他撞断的山头举了起来。但论力量，他甚至比狂野星和旭坤都强。但当你的航母虚影撞上那座山头的瞬间，咔嚓，在瓦解 LV7 的特性加持下，坚固的山脉脆弱的像饼干，僵持不到2秒，山头自中间崩裂垮塌。航母虚影几乎没有任何阻碍，狠狠砸在了斑山地龙的身上。又是一声清脆的咔嚓声，这只不可一世的斑山地龙被你的航母干净利落的拦腰击溃。1分为2，你探手一招，一道银色任意门凭空出现，赶在能量核心被击碎前，将它精准地捞回了手里。但你没有急着查看战利品，你的目光猛地投向了远方的天空，一个金色的光点正在以极快的速度远离。来都来了，还想走？那金色光点速度极快，眨眼就消失在天际，时速至少在数马赫以上。但你还是看清了它的样子。青鹏，领主级变异生物，他本来是来找斑山地龙抢地盘的，结果刚到就看到你击溃地龙的场景，二话不说掉头就跑，速度比来时还快。他不傻，领主级生物的智慧已经不低，你这种存在他很清楚，不可敌。他回头看了一眼，只见一只更巨大的钢铁怪鸟正从后面追来，速度比他还快了1/3。青鹏发出一声尖利的厉鸣，青芒大盛，速度瞬间飙到11马赫，但没用，你和他的距离依然在不断拉近。你背后的虚影已经从航母换成了歼星40战斗机，基础速度高达125马赫，飞得还挺快。你心念一动，重力控制，减轻自身重量，空气掌控，排控前方阻力，风雨者，让狂风助推，一连串的 buff 加持下来，青鹏绝望地发现，他拼尽全力加速，但你和他的速度差反而被拉得更大了。你的速度已经飙到了16马赫。就在这时，你注意到远处还有2个领主级的气息，正一左一右朝着导马关的方向打来。影狼、无相蟒蛛，他们是青鹏叫来的帮手。此刻看到青鹏狼狈逃窜，还在大声吼叫质问。下一秒，你化作一道银色细线，从他们头顶一掠而过。他们这才反应过来，青鹏是在被人追击，能让青鹏跑得这么狼狈，是霸主级。他们低声交流，声音里充满了恐惧，但你根本没打算放过他们，你只是随手向下一挥，一左一右，巨大的航母虚影和旭坤虚影同时从天而降，航母的剑手上还蹲着狂野星的影子，旭坤的头顶则趴着斑山地龙的虚影。你甚至都没回头再看一眼身后的青鹏，只听到2声震耳欲聋的轰鸣，那2只领主级异兽的气息瞬间就消失了，击溃了。和青鹏、斑山地龙他们比起来，影狼和无相蟒山猪在你记忆里实在平庸的像路边的2块石头，你甚至懒得去回忆他们上一世的结局，大概率不是失去战力，就是泯然于众，根本不值一提。但斑山地龙、狂野猩猩、青鹏这几个家伙可是成功的在未来成了气候，所以瓦解2只平庸的领主级异兽对你来说算什么？50万吨的航母巨舰面前，他们甚至比纸还脆。砰！几乎是落下去的瞬间，影狼和无相蟒山猪就化成了漫天能量碎片。管他什么分身能力，一个弱者和4、5个弱者有区别吗？没有，任何挣扎都是笑话。不到2秒他们就没了。你的狂野猩猩和斑山地龙虚影一捞一卷，2颗能量核心到手，随即幻象溃散，重新化作几架崭新的歼星40战机，带着战利品追向你。而此刻，你已经踩在了那只青铜的头顶，他还想挣扎，想靠急速转向把你甩下去，你只是向下重重一踏，这一脚
是大力沉，踩得他发出一声凄厉的哀鸣，身形狂坠数千米。你很清楚，这家伙本源不纯，只继承了速度，没继承大鹏鸟的强悍体魄。这一脚下去，他翅膀的骨头不知道裂了多少根，每一次扇动都带着钻心的疼。他飞得歪歪扭扭，像个喝醉的酒鬼。你稳稳地压在他右侧的翅膀上，断了他所有拉伸的念想。退下，愤怒让他暂时忘了恐惧，身体猛地像洗衣机滚筒一样高速旋转起来，青色的旋风随之刮起，试图将你击退。但你只是伸手，一把抓住他脖颈的灵女，身上黑光爆燃，霸体 LV7，黑白二色的气流缠绕在你周身，瞬间抵消了所有作用在你身上的力。你就像一块磁铁，死死地粘在他身上，反倒是他自己被你薅掉了一大把漂亮的羽毛，疼得直叫唤。旋转很快就停了，他耗不起，而你从始至终纹丝不动。你扫视了一下四周，觉得动静闹得差不多了，是时候收网了。你伸手缓缓抚上他的翅膀，语气淡漠的像在宣判：好了，你的作用已经结束，把能量核心交出来，你就可以被驱逐了。话音刚落，你手上猛地用力一撕，吃啦！金色的液体纷飞，混杂着天上落下的异变雨水，根本分不清彼此。一个1.8米的人类顺利剥离一只一展几十米的鹏翼，这画面冲击力到了极点。令青铜的惨叫响彻云霄，断翅如同一排锋利的刀片坠落山间，瞬间削平了一大片山林。他还想自救，单翅扑腾着，断口处青色气流涌动，试图用风属性能量临时模拟出一只翅膀。可惜你已经从撕裂的伤口看到了他胸腔里那颗青黑中带着点点金光的能量核心。你伸手一抓，他刚凝聚的能量翅膀就像气泡一样噗的破了。你顺势一捞，在他绝望的目光中将那颗能量核心顺利的从他体内掏了出来。青铜发出了最后一声凄厉的惨叫，生命力如同开闸的洪水般飞速流逝，眼中的神采迅速暗淡，直至彻底熄灭。下一秒，他庞大的身躯一头栽下，狠狠撞在山头上，轰隆！就在他撞山的前一秒，你已经脱离了他的身体，轻巧地跃上了追来的战机。几架战机迅速组合，变回了那艘悬浮于空中的生物航母。你接过狂野猩猩和斑山地龙递来的2颗能量核心，加上刚刚到手的这几颗，差不多可以来一波大的。但在那之前，还有些苍蝇要处理。你心念一动，核动力磁条发动，无限的能源瞬间涌入舰体，一枚枚超音速导弹在甲板上迅速成型，一轮百发齐射。那是过去了，现在一轮就是数百枚。你刚才故意闹出这么大的动静，就是为了把那些藏在长城附近自以为是的领主级异兽都给引出来，爱看热闹是吧？想捡便宜是吧？在你的感知中，方圆几百公里内，绝大部分领主级异兽都离开了他们盘踞的城关，一个个不是偷偷摸摸的往这边凑，就是找个山头远程吃瓜。他们脱离了国家气运的庇护，却还不知道自己看的热闹，主角其实是他们自己。都出来了吧？那好，一起上路吧！顷刻间，上千枚导弹呼啸着从甲板上升空，撕裂天幕，精准地扑向每一个吃瓜群众。等那些超高音速导弹呼到他们脸上的时候，他们才反应过来，平均每只上百枚，连虚坤那种大家伙都扛不住这种饱和式能量冲击，更何况是他们终结在同一时间降临。10几只领主级变异异兽瞬间重创倒地，只有一个例外，一只变异穿山甲仗着天赋第一时间钻进地底深处，勉强靠着防御天赋活了下来，但也只剩半条命，动弹不得。大量的无人机从你身后飞出，去回收那些散落的能量核心，而你本人则一步踏出，直接出现在那只穿山甲的面前。你的胆子倒是很大，你一脚踩下，直接击溃了他那已经被炸得酥脆的背甲，随便碾了几下，就彻底终结了他的性命。这家伙竟然敢跑到你10公里内来近距离吃瓜，不被驱逐都对不起他的勇气。你随手抠出他的能量核心。好了，现在可以开饭了。你先拿起了斑山地龙那颗伪龙珠，掌心黑色的吸收漩涡浮现，婴儿脑袋大小的能量核心被吸入其中，一股磅礴的力量瞬间涌入你的四肢百骸。你那铁银色的长发中，两鬓额角处竟各自生出了一缕蜿蜒如雷电的金发，仿佛2只出生的龙角。吸收斑山地龙成功，获得新天赋词条：斑山之力 LV7， 大地之力 LV8， 龙之本源 LV3， 地龙亚龙种 LV5。这本源的力量强大的超乎想象。如果说这个世界是场游戏，那你现在就是全属性提升，体防力、敏智、暴击、穿透、幸运，所有的一切都在从根源上变强。好强！你握了握拳，不禁感叹，怪不得后世那几头龙类霸主那么猛，原来这种提升是全方位的。然而变化还未停止，就在这时，你新获得的龙之本源和地龙亚龙种2个词条，竟然和你原本的大国重器天赋词条产生了剧烈的呼应。3个词条在你的天赋树上爆发出刺目的金光，你瞬间明白了，气运，国家气运，斑山地龙就是靠吸收长城国家气运来提纯本源的，而你拥有大国重器，本身就是国家气运的载体。大国重器词条如同心脏一般，砰砰地跳动着，将源源不断的国家气运之力泵入那2个新词条。你眼睁睁看着那2个词条疯狂升级， biu up， 龙之本源 LV3、LV4、LV5， 一路飙升，光芒越来越盛。最后词条上甚至浮现出一条栩栩如生的巨龙，龙之本源 LV10， 另一个词条也随之蜕变，从地龙亚龙种 LV5 进化成了护国金龙真龙种 LV10。一瞬间，你感觉自己几乎要飞升了，头顶那2缕金发真的立了起来，化作一对闪烁着金霞的龙角，双目如电，呼吸间自带风雷之声，身上金鳞浮现，一条金龙虚影缠绕周身。如果你此刻刺破皮肤，流出的液体都将是灿金色。呼，爽！你发自内心的吐出这2个字，这种从肉体到灵魂的全面进化，比世间
间任何事都要痛快。龙之本源都这么猛了，那大鹏鸟的本源呢？你立刻将目光投向了青鹏的能量核心。龙与鹏在神话中都是顶级存在，国家气运能提纯龙之本源，那鹏鸟本源也一定行。至于本源冲突，你根本不担心，你的本源来自于天赋词条，词条之间各自独立，只要核心够顶，带多少个都没问题。吸收没有丝毫犹豫，青鹏的能量核心消失在吸收漩涡中，吸收青鹏鸟能量核心成功，获得新天赋词条，神速 LV11， 御风 LV8， 鹏之本源 LV3， 青鹏亚种 LV5。果然，几乎是词条吸收完毕的瞬间，熟悉的进化再次开始。你背后猛地伸展出一对一展超过20米的青色能量仪，但下一秒就瞬间染成了赤金色。大国重器，这颗心脏带动4个本源天赋进化，毫无压力。鹏之本源 LV10， 金鹏纯血真鹏 LV10， 你体内的2种顶级本源泾渭分明，互不影响。龙之本源全面强化，鹏之本源则将你的速度、穿透和破甲提升到了一个匪夷所思的程度。2种顶级本源加深，你感觉体内的力量已经充盈到了极致，你要晋升霸主级了。你感觉到身体来到了一个临界点，只要跨过去，就是生命层次的再次跃迁。你只知道成为霸主需要一个 LV10以上的天赋，作为形成领域的根基，这对别人来说是天堑，但对你而言简直就是笑话。你身上的 LV10天赋，一只手都数不过来。你将变异穿山甲引狼无相蟒山猪的能量核心一股脑丢进漩涡，化作突破的最后一份燃料能量。够了！大国重器 LV10， 神速 LV11， 多屏蔽隐身 LV10， 飞行 LV10， 战争巨兽 LV10， 侦察 LV11， 神力 LV10， 龙之本源 LV10， 护国金龙真龙种 LV10， 鹏之本源 LV10， 金鹏纯血真鹏 LV10， 整整11个10级以上的天赋词条在你身上同时具现，然后疯狂地向着领域转化。大国重器 LV10， 气运领域 LV1， 神速 LV11， 极速领域 LV2， 多屏蔽隐身 LV10， 潜引领域 LV1， 飞行 LV10， 空之领域 LV1， 战争巨兽 LV10， 战争领域 LV1， 侦察 LV11， 感知领域 LV2， 神力 LV10， 力之领域 LV1， 龙之本源 LV10， 龙之领域 LV1， 护国金龙真龙种 LV10， 真龙领域 LV1， 鹏之本源 LV10， 鹏之领域 LV1， 金鹏纯血真鹏 LV10， 真鹏领域 LV1， 11层，整整11层领域，几乎在1秒钟内，层层叠叠的在你身周展开。最小的潜引领域贴身存在最广的感知领域，瞬间铺开上千公里，并且还在不断扩张。你只是轻轻一震，11层领域的力量叠加在一起，领域之内所有低于霸主级的生命全部瞬间被瓦解。顷刻之间，上百公里的长城段落被彻底清空。这就是你的霸主级，一种全新的感觉包裹了你，你立刻就明白了。从这一刻起，你就是个行走的庇护所。你的领域之内，金雨无效。你张开感知领域之外的10个领域，金雨还没落到你身上，就在半空中被净化、分解，化为最纯粹的能量消散。霸主级就是这么不讲道理。那些坐镇一地、终年不动的龙国霸主，你很佩服，但你做不到，也没那个耐心。你心里的念头简单又直接，把这些家伙全驱逐了，或者全赶出去，不就什么事都没有了？这个念头让你浑身舒畅。随着你晋升霸主，极速领域也升到了 LV2， 你的速度直接翻倍，一念之间，身形已在10几公里之外。因此，那些缩在长城上没敢冒头的领主级一手，他们的末日到了。对现在的你来说，制服一个领主和踩扁一只蚂蚁区别不大，无非是多用一根手指头。刷，你出现在一只领主级异兽面前，他甚至没看清你的脸，你伸手一提一掐，咔嚓，颈骨受损，生命没了。他想反抗，简直是笑话。你的11层领域压下来，就像一座无形的山把他死死定在原地，他连动弹一下都成了奢望。领主级在你面前，脆弱的像纸一样。然而威风还没耍够，就有人主动上门来找不痛快。谁？你猛地抬头，感觉到北方的感知领域被人像撕纸一样暴力的扯开一个大口子。你的感知范围里瞬间出现了一片刺眼的空白，能撕开领域的只有同级别的领域，来者也是霸主级。在这个异变刚开始的时代，霸主级就是未来王者级的种子，只要不倒下，9成都能登顶。所以说，这个撕开你领域的家伙也是个未来的王者，胆子真肥。我还没去找你们，你们倒先送上门来了。你冷笑一声，虽然感知领域被撕开，但你依然能锁定对方的位置。对方速度极快，正气势汹汹地朝你冲来。与此同时，在100公里之外，6翼插翅虎怒火中烧，真是烦人。刚才正在办正事，兴致正浓，竟然感觉到有人在窥探。他的私密时刻是能随便看的吗？这一下直接让他心神一滞，身下的白虎眼神都变得幽怨起来。这谁能忍？他撕破了对方的领域，对方竟然还不收敛，这是在挑衅他虎王的威严，真是鲁莽。6翼插翅虎扇动3对翅膀，速度飙到极致，黑白2色领域，一圈主侵蚀，一圈主杀法，疯狂扩张，暴力的推开你的感知领域。他心里盘算着，对方只有一个感知类的辅助领域，战斗力肯定不强，正好拿来当垫脚石，扬我虎威。他越想越觉得这是个天赐良机。领域碰撞是霸主间的试探，谁的领域更硬，谁就占主场优势。你的感知领域被轻易撕开，让6翼插翅虎信心爆棚，豪气顿生。隔着上百公里，他那洪亮的声音已经传了过来，带着一种不容置疑的傲慢。远方的朋友，不如直接归降于我。你窥探我的冒犯，我可以既往不咎。你一个辅助系的，就算到了霸主级也是最末流的存在。跟着我，我给你庇护，你助我打江山，怎么样？他嘴上在招降，手上的领域扩张却更凶了，摆明了是要用实力逼你就范。他很好奇，到底是什么样的一手，能靠辅助能力混到霸主级，简直是奇葩。100多公里的距离，对霸主级来说不过是半分钟的事，你干脆停在原地，懒得动了，就等他自己送上门来。很快，当6翼插翅虎隔着几十公里看清你身影时，虎眼瞬间瞪得滚圆。人类怎么可能？他的第一反应是懵逼，6只翅膀都扇乱了节奏，刻在骨子
子里的被恐怖直立猿支配的恐惧一下子涌上心头，他下意识就想掉头开溜，但下一秒，恐惧就化为了极度的羞愤和恼火。他愤怒地咆哮起来，驱散了心中的恍惚。怕什么？我现在是霸主级，人类的武器和工具早就伤不到我了。人类服从于我。他的语气变得更加高高在上，几乎是在下令收服一个霸主级的人类当仆从。哈哈哈！全天下还有比这更爽的事吗？他想起了在马戏团里受到的虐待，异变后第一个就吸收了饲养员，现在这股报复的快感让他兴奋地发抖。可你却被他这种羞辱式的呵斥给逗笑了，真是鲁莽！你原本还想跟他玩玩，现在你只想让他消失得快一点。你收缩的领域一圈圈重新张开，首先是金色的气运领域 LV1， 看到你身上又多了一层领域。6翼插翅虎的嚣张收敛了一点，双重领域和他一样，没事，他有一个是无用感知领域，我两个都是进攻型，优势在我。他在心里给自己打气。然后你的第3重领域展开，战争领域 LV1， 6翼插翅虎飞行的身形猛地一顿，头皮瞬间发麻。3重没事，3重我也能打。他嘴硬地安慰自己，但已经闭上了那张招降的臭嘴。他在心里疯狂默念，他有一个是无用感知领域，他有一个是无用感知领域，但蜜之领域、潜影领域、龙之领域、真龙领域，剩下的领域几乎在同一瞬间如花瓣般层层绽放。那一刻，6翼插翅虎的眼神从惊异变成了惊恐，再从惊恐化为了纯粹的绝望。那根一直高傲竖起的虎尾，嗖的一下就夹进了屁股底下，没有一丝犹豫，他转头就跑。可恶，这到底是什么异兽？他在心里疯狂咆哮，嘴上却一个字都不敢骂出来。那密密麻麻、层层叠叠，跟旋风薯片一样的领域光环，到底是什么鬼东西？他想撑开领域加速逃跑，却发现周围的空间变得粘稠无比，他的2个领域被死死地压制了回来。他回头惊骇地看了一眼，发现压制他的竟然就是那个被他鄙视的感知领域。怎么会？之前你能被他撕开，是因为你把领域铺得太开，牺牲了强度，而现在当你将感知领域 LV2 收缩回来时，强度瞬间飙升，你的领域就像一双无形的大手，将他的双重领域死死地挤压、揉捏，最后压制到只能在他体表形成一层不到2厘米的薄膜黏腻实质的感觉传来。6翼插翅虎的速度和力量都被大幅削弱，他感觉自己像是掉进了深海，正在溺水。就这点本事，还想收服我？你的语气充满了不屑。紧接着，你的其他领域覆盖了过来，极速领域降临，6翼插翅虎的速度瞬间被削减到只剩2-3成。他惊恐地发现，这又是一个2级领域。再然后，空之领域压下，你直接剥夺了他飞行的能力。6翼插翅虎就像一台引擎熄火的飞机，徒劳地扇动着翅膀，划着一道狼狈的弧线，从数千米的高空笔直地朝着地面砸了下去。轰一声巨响，尘烟四起，他没被击倒，但也摔了个七荤八素。就在这时，一阵龙吟，一阵鹏鸣，响彻云霄。6翼插翅虎一个机灵，顶着昏沉的脑袋从坑里爬起来，疯狂向四周张望。龙鹏附近还有其他霸主级异兽，他眼里闪过一丝希望，扯着嗓子就喊：“救命！救命！”喊着喊着，他的声音越来越小，最后噎在了喉咙里。因为他终于反应过来，那2股纯粹到让他灵魂战栗的本源气息，来源正是你。一个人类，凭什么本源比他这个异兽还纯？纯血真龙，纯血大鹏。他感觉自己的脑子已经不够用了。就在他发愣的瞬间，你的身影拖着残影已经出现在他头顶，一脚狠狠踹下，轰！6翼插翅虎的巨大身躯被你一脚直接踩进了地里。他只感觉世界天旋地转，眼前一黑，在睁眼时，身体轻飘飘的，仿佛回到了还没被卖进马戏团时，在森林里当山大王的美好日子。不对，我在走马灯。下一秒，一股巨力从他背后涌来，你用地形天赋钻到他身下，又是一脚把他从地里踹飞出来。咔嚓，翅膀断裂的剧痛传来，但很快又变成一种暖洋洋的酥麻。他眼前又出现了幻觉，自己正骑着那只漂亮的白虎，享受着。可恶！他一个哆嗦，猛地惊醒，又走马灯了。大口的能量碎片混着金色的液体从嘴里涌出，仅仅2脚就让你把他打到了濒临失去战力。他想撑开领域防御，但在你11重领域的压制下，他的领域连离开体表都做不到。你伸手像滴溜一只大猫一样拽住了他10几米长身体的后颈，1米8的你薅着一只5、6米高的巨虎。画面虽然滑稽，但6翼插翅虎却像只温顺的猫咪，一动也不敢动。你的攻击彻底唤醒了他骨子里的胆怯，他怕了。别驱逐我可以做你的坐骑。你拎着他，眼神从冰冷变得有些无语。上一秒还叫嚣着让我臣服，下一秒就跪地求饶想当坐骑，你不觉得可笑吗？这种外强中干、退缩的样子，让你连战斗的兴致都提不起来了。你这种货色，给我当坐骑我都嫌丢人。况且你凭什么觉得我会原谅你的冒犯？话音未落，你手上发力，嘎嘣一声脆响，你直接重创了他的颈部要害。你把这话说给了他的残骸听，你伸手破开他的头颅，取出那枚黑白2色的能量核心。就在他失去生机的瞬间，天地异象突生，一声震彻千里的虎啸响彻云霄，一只庞大的血色插翅虎虚影浮现在天空，100公里内清晰可见，强者悲鸣，残像升空。紧接着，金雨倾盆而下，范围内的红云在3天内将加厚9000米，这是强者陨落的余响，也是对击败者最显赫的荣誉证明。上一世你见过这种景象，但这一次主角是你自己。那只6翼插翅虎失去战力了。一个刚进化上来的新人霸主，跟我们这些天生霸主怎么比？倒下了就倒下了。长城沿线的其他关口，那些盘踞的霸主级异兽感知到了这边的动静，但大多只是不屑地嗤笑一声。一个后天进化的弱者倒下了也就倒下了，
而你已经吸收了那枚能量核心。呼，你身上再次多出了2层领域：肤骨领域 LV1，钢砂领域 LV1，13重领域。肤骨领域能在伤口留下侵蚀之力，如肤骨之躯，还能被你引爆。钢砂领域简单粗暴，一个移动的阵法，大幅度提升你的攻击力和破甲能力。你满意的将虎之残骸收进空间，虎骨泡酒，这可是好东西。最后，你心念一动，探手一招，一只和6翼插翅虎一模一样的能量虚影出现在你身边，你直接翻身骑了上去。坐骑，你嘴角勾起一抹不屑，我动念头就能召唤一个绝对中场的，还需要你这种胆怯的家伙投降？你操纵的虚影，给它的翅膀加上金属质感，屁股后面装上喷气引擎，把它改造成了战机形态，又帅又快。不过玩了几下后，你还是挥手驱散了它。你头顶上那艘巨大的航空母舰缓缓浮现，你一跃而上，站立舰首。要说帅，还有什么比得上你自己的航母和歼星战机？其他的玩玩就行了。紫金冠的血锋里，黑鹏死死盯着6翼插翅虎陨落的方向，翅膀都按捺不住的发颤。兄长，那6翼插翅虎死透了，咱们去抢了他的尸身和能量核心，能省咱们多少年的苦修？他对面的七彩孔雀孔川皱了皱眉，语气里带着迟疑。能杀得了6翼插翅虎，那人实力定然不弱。我们怕个屁！黑鹏直接打断他，嗓门都提了8度。那6翼插翅虎算个什么东西？我单拎出来都能捏死他。那人再强，撑死了也就一个天生霸主。咱们俩2打1，长城内外除了那2位，谁见了咱们不得退避三舍？更何况他刚打完1场，铁定油尽灯枯，身受重伤。咱们现在过去，他敢不交东西？大不了连他一起宰了。2副霸主级血肉能量核心，咱们兄弟1人1份。这话直接戳中了孔川骨子里的贪念，他眼睛瞬间亮了，当即拍板，这买卖干了。等吞了这2副血肉能量核心，咱们兄弟再抢一座雄关，1人守1个。走，晚了就让别人捡漏了。黑鹏振翅就要冲，身上3重领域隐隐炸开，可下一秒，头顶突然传来震耳欲聋的轰鸣，血云被硬生生撕开，遮天蔽日的阴影当头照下。你开着100万吨级的航空母舰，已经悄无声息悬在了他们头顶，靠着前引领域藏到现在。要不是航母俯冲带起的劲风掀动了他们的灵敏，这2个蠢货到死都发现不了你。紧接着，你连舰炮都懒得开，直接操控着这艘钢铁巨兽，照着2个家伙狠狠拍了下去。100万吨的重量砸下来，大气都摩擦出了火光。黑鹏和孔川脸都白了，瞬间炸开身上所有领域，足足7重，其中还有1到2级领域，拼了命的往上挡，可没用。1级领域沾到船底就碎，一碰就裂，也就孔川的防御领域和黑鹏的2级领域勉强迟滞了半秒。下一刻，2人就像2只被拍飞的苍蝇，一左一右狠狠撞碎了2座山头，烟尘冲天。黑鹏晕头转向的从碎石里爬出来，头顶的羽毛全被血如湿，整个人都懵了。他活这么久，从没见过能靠蛮力直接撕碎领域的怪物，可还没等他缓过神，一抬眼差点直接到心崩溃。刚才还跟他称兄道弟，约好同生共死的孔川，早就扇着翅膀逃出去几百米远了。他当场红了眼，对着孔川逃窜的方向破口大骂，字字都带着被兄弟背刺的滔天怒火，连嗓子都喊劈了。可孔川连头都没回，反而扇得更快了。在他眼里，什么兄弟情谊全是狗屁，死到有不死贫道，只要跑得比黑鹏快，死的就绝对不是自己。你站在航母甲板上，看着这出闹剧，只觉得可笑。在绝对的实力面前，这点上不得台面的小心机有个屁用！你当即做出决断，将航母虚影附上空之领域、极速领域等7重领域，死死锁死想逃的黑鹏。而你自己翻身跳上甲板上的歼星404战机，现在该叫它歼星金鹏，机身附着金羽鹏骨，速度比全盛的大鹏还要快上数倍。引擎轰鸣的瞬间，你已经化作一道流光，朝着孔川逃跑的方向追了过去。不过数秒，孔川就听到了身后追来的破空声，他下意识回头，一眼就看到黑鹏被航母压得左突右冲，根本脱不了身，而你已经追到了他身后100米处。他先是一愣，随即眼里冒出了贪念。在他看来，你把最强的杀气和大半领域都留在了原地，现在追过来的就只有你本体和这架怪模怪样的铁鸟。他可是有4重领域，攻防兼备，难道还反杀不了一个残血的你？可这个念头刚冒出来，就被你直接碾碎。下一秒，你身上轰然炸开8重领域：战争、感知、龙血、真龙、鹏血、真鹏、虎血、真虎，1重比1重凶悍，威势直接压得孔川翅膀都僵了，他脸瞬间绿了，半点反杀的心思都没了，转身就拼了命的逃。可晚了，你操控着歼星金鹏从他头顶一掠而过，机翼狠狠一扫，直接把他从半空扇到了地上，砸出一个巨大的深坑。不等他爬起来，机腹弹舱全开，6枚制导导弹带着尖效，精准的朝着他砸了下去。轰鸣接连炸响，孔川拼了命的翻滚躲闪，用领域硬挡，可还是有3枚导弹结结实实砸在了他身上，翅膀当场折断，浑身是血。你操控战机俯冲而下，机腹伸出一对附着精灵的巨爪，照着他的脑袋就抓了过去。这一下下去，他的脑袋绝对会被直接捏碎。可就在这时，异变陡生，大地轰然开裂，数道带着星辰光点的翠绿柳枝猛地从地底钻出，一根挡开了你的巨爪，另外几根死死缠住孔川，拖着他就往回拽。有人敢从你手里抢猎物，你眼神一厉，怒火瞬间上头，反手就攥住那根刺向你的柳枝，双臂发力，硬生生把藏在地底的整条枝条都扯了出来。紧接着咔嚓2声，直接把2根核心柳枝齐齐扯断，地底深处的星辰骨柳瞬间肉痛，枝条都抖了一下。你也认出了这东西的来路，星辰骨柳，柳王，未来长城13王里排第2的狠角色，现在就已经摸到了王者级的门槛。可那又怎么样？敢动你的猎物，就得付出血的代价。柳王还想借着断肢的间隙把黑鹏和孔川都救走，你直接怒笑一声，当场收回了压制黑鹏的航母和所有领域。15重领域在你身上轰然全开，威势直接翻了1倍不止，周遭的血雨都被瞬间蒸发，天地间只剩下你身上翻涌的领域之力。你一把抓住柳王往回收的核心柳枝，任由他拖着你往前飞，正好省了你找他本
本体的功夫。柳王瞬间慌了，他总不能把你这个煞星直接带到自己本体面前。情急之下，他直接断了这根核心柳枝，宁可损失本源，也要跟你撇清关系。可他没想到，你早就靠着潜引领域，带着航母悄无声息地摸到了他本体所在的谷地上空。当柳王的33根核心柳枝全部炸起，撑起一片星幕挡向天空的时候，你和100万吨航母的身影正好从虚空中显露出来。下方就是柳王的本体，100米高的巨树占据了4、5个足球场的面积，身上环绕着8重领域，已经摸到了王者级的边。在霸主级里，他已经站到了极致，可在你面前不够看，你还是那招最不讲理的力大飞砖，操控着100万吨航空母舰，带着15重领域的全部威势，狠狠往下砸。柳王拼了命地催动所有柳枝和领域往上绑，树干上都显出了一张狰狞的面孔，使出了浑身解数。可15重领域的碾压下，他的8重领域直接被压成了贴地的薄饼，33根核心柳枝被硬生生压弯，发出不堪重负的脆响。他根本接不住这一击。你站在航母甲板上，声音冷得像冰，传遍了整个谷地。敢从老子手里抢人，就得有死的觉悟。今天他们2个还有你一起上路。话音落下，你再次催动身法，所有天赋词条全力加持，航母下坠的力量又暴涨一截。这就是压垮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咔嚓声接连响起，柳王的核心柳枝一根接一根崩断，8重领域轰然碎裂，100万吨的钢铁巨兽带着毁天灭地的威势，直直砸向了他的本体。砰砰砰，接连3声爆响，你硬生生碾穿了星辰柳树的星幕，星辰之力凝成的光点在你面前脆得像纸糊的，一撞就碎，炸成漫天星屑。不止星幕，他赖以保命的核心枝条在你的巨力下根根撑裂爆碎，短短几秒，大半枝条直接废了。树干上的面容扭曲成一团，他扯着嗓子嘶吼，声音里全是骇然后悔。接了这么个破任务，招惹了你这么个煞星，老子真是血亏。他本体死死扎在深谷里，植物系超凡的主场优势再大，也改不了跑不动的命。霸主级巅峰又如何？在你面前，他连躲闪的资格都没有。眼看你裹挟着航空母舰砸下来，他疯了一样把所有孱弱的普通柳枝都顶了上去，冲着天边撕心裂肺的喊：烛龙，救我！烛龙2个字入耳，你瞬间绷紧了神经。长城13完，星辰柳树排第2，那第就是这位不败神话烛龙。你当场就爆了粗口，浑身的不爽快直接炸了。妈的，打了小的来大的，打了大的来老的，这群货平时抢地盘抢得你死我活，现在到抱团了。话音刚落，一只血红狰狞的龙爪虚影骤然砸在战场，硬生生拖在了星辰柳树头顶。只一个虚影，威势竟不输给星辰柳树本体。你心头一凛，好强！天边一道金红色龙影以星坠之势砸来，人面蛇身，眼含大日，眼瞳开合间昼夜交替，呼吸吞吐间寒夏轮转，正是烛龙。你一眼就看穿，他刚突破王者级，气息都没稳就被喊过来救场了。他盯着你，四目里全是冰冷的杀意，声音森冷，再让你吞噬下去，妖族无人能挡你。更重要的是，在所有命运线里，你都断了我的路，所以今天你必须死。王者级又如何？这话反而激得你凶性大涨。你看得明白，这道龙爪虚影就是拖时间的，只要拖到他本体落地，你就被动了。既然如此，那就先破了这虚影，再宰了星辰柳树。狂雷金刚钻 LV8，你直接催动天赋，刚猛的金色钻尖凝在航空母舰舰首。更疯的是，你直接让超100万吨重的航母像电钻一样硬生生转了起来。就算航母自重太大，转速不算顶快，可那爆发出来的钻劲和重压，直接让烛龙和星辰柳树的眼珠子都快瞪出来了。下一秒，咔嚓，龙爪虚影直接炸成熔岩流光，碎得彻彻底底。紧接着就是星辰柳树的惨叫，它仅剩的核心枝条被你一钻砸了个干干净净。原本枝繁叶茂，顶得上一片密林的它，瞬间成了个光秃秃的秃顶。不等它反应，航空母舰狠狠砸在它的主干上，刺耳的碎裂声炸响，粗壮的树干直接被你树劈成了2半。就在烛龙本体落地，一爪子拍飞航母，拼着耗损金丹给星辰柳树吊住最后一口气的功夫，你早就溜到了战场另一边，单手拎着七彩孔雀孔穿的脖子，像拎一只待宰的大鹅。这刚才还想着逃跑的未来13王，此刻羽毛灰暗，浑身是血，脑袋早就被你拧掉扔了，只剩撕裂的血肉和白骨。烛龙转头看见这一幕，脸瞬间黑成了锅底。你冲他咧嘴一笑，抬手按住孔川的脖子根，狠狠往上一撸，一颗流光溢彩的七彩能量核心直接被你掏了出来。当着他的面，你张口就把能量核心吞了下去。天赋漩涡疯狂转动，海量力量瞬间灌进你的体内。七彩孔雀领域 LV1， 孔雀血脉领域 LV1， 七彩护体领域 LV1， 极光攻击领域 LV1， 4层领域直接叠满，连带一堆天赋词条尽数归你。19层领域加深，你周身的威势暴涨，连空气都被压得滋滋作响。烛龙再也忍不住了，他最怕的事还是发生了。再让你这么吞下去，用不了多久，你在霸主级就能猎杀王者级。他身化一道金红光焰，瞬间扑到你面前。王者级的肉身力量有多恐怖？单靠肉身，他的力量、速度、防御就远超被领域加持的霸主级。他要靠着等级碾压，直接把你捏死，把威胁掐死在摇篮里。可他刚扎进你的领域，身形猛地一滞，19层领域层层叠加，厚重的像一片深海。就算他是王者级，也像陷进了泥沼，速度瞬间慢了大半。你靠着2级极速领域，轻轻松松就躲开了他的必杀一击。烛龙的脸瞬间挂不住了，王者级竟然被霸主级的领域压制了。他当场催动金丹，金性不朽的光芒炸开，硬生生排开了你大半的领域压制。他眼瞳一开一合，先是一轮赤白烈阳炸在你眼前，刺得你眼眶焦黑，眼泪直流。下一秒，
秒，天光大亮，瞬间变成无边黑暗，你眼前什么都看不见了。紧接着，寒热交替的狂风灌进你的口鼻耳朵，你的听觉、嗅觉、温感瞬间全乱了。短短一瞬，你的五感几乎被彻底封死。这是他的天生天赋，屏蔽五感，再把敌人玩弄于股掌之间。他狞笑着绕开挡在你身前的航空母舰，龙爪带着无坚不摧的精性力量，直戳你的后心。人类脆弱的可笑，指尖戳穿你身体的瞬间，他的笑容僵住了。不对，是假身。他猛地抬头，就看见天空中你带着8个分身，整整9个身影，把他围了个严严实实。来自影盲的多重影分身 LV8，8个分身加你一个本体，不多不少，正好9个。你冲他挑了挑眉，语气里全是戏谑。群殴，你还真说对了。烛龙满脸不屑，冷声嘲讽。别说9个分身，就算90个，你以为能破得了我的精性不朽？你现在连我的位置都感知不到吧？你撇了撇嘴，根本懒得跟他废话。他能乱你的五感，可你的感知领域来自龙国天网级电子侦察技术，光热感知，全频段锁定。他在哪？你比他自己都清楚。既然锁定了目标，那就开干！你一声暴喝，兄弟们，给他整个狠活！狂雷金刚钻，本体加8个分身，9个你，同时催动天赋，超100万吨的航空母舰，在9重狂雷金刚钻的加持下，转成了一道看不清影子的金色飓风。你给这招起了个名，超100万吨级航空母舰螺旋丸，好好享受吧！你一声令下，螺旋丸裹挟着毁天灭地的威势，狠狠砸向烛龙，轰然巨响，大地疯狂震颤。烛龙站着的地方，直接被炸出了一个巨大的盆地深坑。可你没有半分放松，果然，刺耳的摩擦声从坑底传来，航空母舰的旋转被硬生生抵住了，炽烈的红光炸开。你看见烛龙手上多了一副暗红色的录指手甲，正是王者级才能运养的本命法宝。他靠着这副手甲挡住了你的必杀一击，可代价呢？他的爪刃崩的全是缺口，双臂布满密密麻麻的皲裂纹路。要不是金丹疯狂输出精性力量，2条胳膊早就炸成了血沫。他咬着牙，双臂一甩，把航空母舰狠狠扔向了远方。他想断了你再出手的机会，可他抬头的瞬间，直接傻了。天空中8艘航空母舰悬在他头顶，舰首朝下，螺旋镜蓄势待发。遮天蔽日，你弟分身照样能照航母，而你早就带着分身屁颠去捡刚才被扔飞的那艘航母了，摆明了就是阳谋。一波8航母轰炸，一波9重合体螺旋丸，循环往复，就算他是王者级，也得被你活活耗死。烛龙的脸皮疯狂抖动，他知道再这么下去，他必死无疑。他看着你，突然镇定了下来，脸上露出一抹狠厉的笑。你很想看我的底牌，那我就给你看。话音落下，他胸膛里的金丹瞬间缩小了一半，恐怖的能量波动炸开。你瞳孔骤缩，能量守恒，耗掉半颗金丹，这招绝对恐怖到极致。好汉不吃眼前亏，你二话不说，直接骑上高超音速战机，油门踩到底，扭头就跑。等他这波爆发过去，必然虚弱，到时候回头再宰他，稳得一批。可就在这时，烛龙的四目瞬间变成了灿白色，属于命运和时光的力量被他催到了极致。他竟硬生生在身前开辟出了一条迷蒙的时光之路，路的尽头站着未来的他自己。他冲着路的尽头声嘶力竭的嘶吼：助我！未来的烛龙眉头紧锁，绝望地叹了口气，还是穿破了即将崩塌的时光之路，化作一道流光融进了他的身体里，开辟时光路，借未来之力，这就是他的终极底牌。瞬间，烛龙的气息疯了一样暴涨，王者级初期、中期、后期、巅峰，眨眼间他就冲到了王者级的极致。狂暴的威势一震，砸下来的8艘航母瞬间被震得迟滞了大半。他随手一拨，8艘旋转的航母就全被拨到了别处，砸得山崩地裂。现在的他，就算你再砸出一发航空母舰螺旋丸，他也能稳稳接住。更要命的是，他的速度已经超过了你2级极速领域的极限。你回头看了一眼，心直接沉了下去，跑不掉了，再跑下去就是死路一条。你咬了咬牙，原本留到最后的底牌只能提前用了。你猛地调转方向，不再逃跑，反而朝着长城居庸关的方向疯了一样冲过去。烛龙在后面紧追不舍，猩红的眼睛死死盯着你。跑，你今天跑不掉，杀了你，我的前路自然就通了。你回头冲他比了个中指，放声狂笑。跑，老子什么时候跑过？不就是王者级巅峰？看老子今天生吃万里长城！话音落下，你直接扑到长城墙体上，张口就啃，疯狂催动吞噬能力。下一秒，提示音炸响在你的脑海，吞噬万里长城成功，获得天赋词条长城守望 LV15，仅此一项天赋，直接是5级。你周身的气息瞬间掀起了滔天巨浪。